沉浸式听斯文小狗吧唧嘴吃饭。当斯文小狗第一次吃苦瓜，它居然吃吗？当小狗第一次吃妈妈炖的大猪蹄子、鸭脖、乳牛里脊、牛上脑、牛草肚、肝冻、树莓冻、蔬菜冻、紫薯冻、南瓜冻、白草莓，今天给小狗炖了蹄花汤，顺便尝尝猪蹄肉。
当渣男第一次吃猪大肠、芦笋、猪腿肉、牛腱子、鸭胗、鸭头、草莓，煮熟的猪大肠，肝冻、紫薯冻。Thank you.